大家好啊，天选打工人了，这把。这下是8点钟的福州汕头，啥人都没有，就这么几个人。如果是在以前，我的天，来过一下马路。这里平时都是堵得要死。我现在搬到隔壁饭店去上班了，就我一个人。我现在在五四路下班了，然后这是现在的五四路，从来没有的景象。现在基本上门店都是关着的。这是学生街，前面就是那个学生街了。我们这2天，昨天开始公司说那个居家了嘛，我是22号，发了那个视频嘛，然后说，我的经理来上班了，然后我还发了一张我在单独一个办公室办公的视频，然后下午呢，公司就通知说，大家居家，就等于是22号、23号、23号开始到24号，今天24号。然后现在怎么说呢？街上基本上没什么人，然后门店也都关得七七八八了。然后我现在要去一下学生街，因为我昨天就觉得喉咙有点不舒服嘛，那今天起来感觉也没有什么变化，也没有加深。但是呢，安全第一，我去搞了一个体温计。我在福州的各大药店问了起码10几间，一间都没有，还是朋友给我寄的。我现在要去驿站拿一下。然后我这回要经过学生街，然后我看一下现在学生街的情况。然后幸运咖啡、蜜雪冰城旗下咖啡有开。然后这间不是没有开，是因为它本身还没招商出去。肯德基是有开吗？哦，这个时光里，这个是比较大的，里面几十家店，但是都没开，都关着。这边基本上都有开吧，都有开，但是没人。现在是12点半，这边没开，服装店有开，够亏。没开，这可能也有点时间了。这边应该是晚上可能有开，因为他这里都是做晚上生意。那现在中午可能没开也算是正常的吧。本店转了。OK， 上面就不上去了，我要去这边去拿一下。Hello， 我刚刚那个中午嘛，不是拿了快递嘛，然后我就量了一下我的体温，37.2度。那我其实觉得还好，没有什么感觉。然后我就想说 ，OK， 那也没什么事，那我就去睡一觉。就感觉也是有点冷啊，感觉是有点冷。然后呢，睡起来之后，现在是我4点睡起来，现在快5点，我刚刚又量了一下，38.1度，那可能算上去应该就是中了。现在精神状态还好，还能跟你们这边聊，但是还有点咳，也不严重，也不疼。
就是痒，那我觉得就是中了，应该是接下来2天就会有问题，比较艰苦。那我现在呢，把这个赶紧录一下，跟大家汇报一下，然后就赶紧去休息啊，希望我能扛过去，因为现在38度1，我是觉得还好了，没有什么烧，但是呢，安全第一嘛，保命要紧啊，希望大家都没什么事啊，大家平平安安度过这个时间段哈。